本期视频是一期恐怖故事，其中包含了恐怖故事内容、BGM、运镜、剪辑、演绎等等，胆小的宝宝请谨慎观看。今天的主题为山村怪谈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欢迎爱你的好朋友一块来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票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睡前故事频道。那么，让我们开始吧。故事发生在我的小时候。小时候爸妈很忙，所以放暑假的时候就选择把我送到乡下太婆家里。我太婆家呢，位于一个特别偏远又贫穷的小山村里。大家都知道，像这种开发程度比较低的地方，一般山野精怪以及阿飘都是特别多的。但是我没想到的是，仅仅过去半个暑假，我竟然就遇到了很多完全无法解释，甚至远超常识，让我留下终生阴影的事情。到那的第一天呢，我特别开心，跟兄弟姐妹痛痛快快玩了一整天。但是到了晚上，睡觉这个简单的事情却让我们犯起了愁。因为有4个兄弟姐妹，床很小呀，压根睡不开，而且房间也不大。没办法，我们只能选择4个人通通都打地铺，而我被分到的位置正好就在木门的旁边，也就说是最边缘的位置。这扇木门呢，可是有年头了，已经有了很多斑驳破旧的痕迹，甚至连门都关不上。如果我这么轻微一转身，直接能看到院子里的情况，黑洞洞的一大片。但是那个时候嘛，我从小在城市长大，对于什么牛鬼蛇神啊，什么阿飘之类的，我压根不信，也完全不害怕，很快就沉沉睡了过去。大概在凌晨2、3点的时候，我就听到院子外面传来一阵悉悉嗦嗦、嘎吱嘎吱不停嚼东西的声音。这个声音太大了，把我吵醒了。我醒了以后还是有点纳闷了，我话还没说完，就看到我的太婆已经站在了屋门口，木门打开了一半，而她半个身子都已踏在了木门外面，整张脸上全是惊恐。她举着一盏小小的蜡烛，蜡烛的烛火摇曳，导致这个烛光打在脸上的时候，很多斑驳的皱纹显得更加狰狞可怕。她那老眼里面浑浊又带着未知和恐惧。我很纳闷，我太婆可是见过世面的人啊，天天在山里生活，什么事儿能把她吓成这样？这个时候我也想看看木门外面有什么，但是当我下意识喊出太婆名字，想问她发生什么事儿的时候，我太婆却是一个转身，嘘，很警惕地看了一眼木门外面，又让我抓紧闭嘴。这一下确实把我吓了一跳，但是我更加好奇了，几乎连想都没想，直接探到了门外，想看看发生了什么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大跳。只见木门外面院子当中正巧巧站了3个女人，而这3个女人，一开始呢，我当然以为她们可能是来散步的，或者说走错了人家，但是当我仔细看才发现她们3个压根不是人，因为她们的背上都披上了一层厚厚的兽皮。这个兽皮呢，就很像是那种大型动物，比如说老虎呀、狮子呀、狗熊之类的。兽皮特别脏，有很多泥巴呀、落叶之类的，而它们的头发也特别长，打绺了，很脏，长长的这么铺在地上，甚至都能堆起来。如果我这么说，大家肯定纳闷，这头发得有多长啊，还能直接堆在地上？那么如果我告诉大家，他们的头是畸形的呢？我看清楚了，他们整个人都是佝偻着的，与一般佝偻不一样，他们的背部高高隆起，佝偻的位置特别的高，而且脖子特别长，就这么斜着杵在下面。他们头的位置就是咱们正常人类差不多胸口的位置，所以说他们整个人的身体都像这样一样，是一个拱形的。而令人觉得更加诡异的是，他们每一根手指都特别长，10根手指每一根都有足足半米长，而每一处关节就好像竹子一样，一节一节的突出肿大，上面也是沾满了泥泞和污渍。他们的指甲我没有看清楚，也是漆黑漆黑一大片，透过微弱的月光，我甚至能看清楚，从他们的嘴里还有一丝红色的鲜血在不停地往下淌，鲜血里有一些碎掉的骨头渣，有一些看不清楚红黄绿色混在一起特别恶心的内脏，以及咕噜咕噜的
他们的口水就这样混在一起，不停从那张特别大的嘴角里往下漏。但是我却看不清他们的脸。或许听我这么说，大家会觉得哪儿吓人啊，也没什么恐怖的。但是大家可以仔细想一下，如果有一天你自己在家，或者正在走夜路，明明是熟悉的街道，空无一人，漆黑的房间，周围的一切都是这么的真实，但是突然之间，你的面前就出现了一个无比狰狞诡异、身材畸形、似人非人的东西。这确实是挺吓人的。我呆呆地看着眼前这3个东西，我都不确定他们到底是不是人类。手就这么不自然地搭在了地上的凉席上，咔嚓一声，非常细微的声响还是让他们听到了。就是这么一声，他们齐齐冲我转身过来，他们的背还是佝偻着的，背部高高隆起，我看不清眼睛，但是我却能真切感觉到他们的视线齐齐落在我身上。就是这么一瞬间，我失去意识了，我整个人直直稍后倒了过去，后脑勺着地，咚的一声响，也把我太婆吓了一大跳。她也不说看外面的情况了，抓紧过来把我扶起来，教了我好长一段时间，我才恢复意识。等我恢复意识过后，再往外看去，那3个女人已经消失了。昨天发生了这种事儿，我头特别晕，还很难受，所以第2天一早，我直接来到外面水缸准备洗脸。刚一靠近水缸旁边鸡圈的时候，我就闻到一大股特别浓烈、血腥以及家禽家畜腥臭的味道。往鸡圈一看，只见所有的鸡都不见了，只剩鸡头凌乱地摆在地上，地板上、墙上、栏杆上全都是飞溅的血液以及掺杂着鸡毛，特别的血腥，鲜红的颜色刺得我双目都有点发痛。就这样，这个事情很快在村子里传开了。山村嘛，靠山吃山，肯定有人懂这些。那个人来了，他跟我们说，这个绝对不是阿飘，而是一些山里的精怪下来吃鸡来了。要知道，鸡吃完了，那下一次就该吃人了。我们很害怕，照这个人的说法呀，这种东西来了以后，你不能赶，因为也赶不走啊，很凶的。你只能恭恭敬敬再把人请回来，摆上好酒好菜，吃饱喝足以后再送走，相当于交个保护费了。太婆听完以后也是同意了，我只是个小孩，也没什么关键性的作用，所以说答应了以后，我就进屋写作业了。当天作业写得特别快，写完以后，我们几个小孩就决定去山里玩。太婆还跟我们约好了，6点之前必须回家。我们痛痛快快在山里跑了一整圈以后，就回村了。回村的路上有一户人家是必须经过的，这户人家的主人姓王，是一个王老头，我们平时都叫他王爷爷。这个王爷爷脾气可不好了，见到小孩你要敢动他家东西他是真的会拿棒子打你的。所以说每次经过他家门口，我们都跑得很快，生怕被这个王老头看见。回去的路上也是这样，我们回去的时候，不知道是我堂姐太紧张了还是太累了，一个没看稳，啪的一下就摔在了地上，腿上划了一道很深的口子，而且还把王老头家摆野菜的篮子给打翻了，野菜滚了一地，鲜血吧嗒吧嗒打在地上，野菜也散落一地，我们小孩都要吓懵了。一方面害怕堂姐出事儿，另一方面我们也害怕王老头打我们呀，只好抓紧朝院子里面疯狂道歉。这个时候我们先是朝院子看了一眼，王老头正躺在那个躺椅上，边摇着扇子边从那里咿咿呀呀不知道说什么。他说的话我们听不清楚，有点像不是我们人类说的话一样。但是我们也不敢多想匆匆忙忙收拾了以后又继续道歉，扶着堂姐一瘸一拐回去。回到家简单这么一包扎，血是止住了，但我堂姐又开始疯狂上吐下泻，脸色慢慢变白，眼看就要不行了。我太婆问我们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我们就把刚刚摔倒呀、流血呀、王老头的事儿一五一十拖出了。听到这儿，我太婆愣住了，脸色直接一僵，问我们：王老头？什么王老头？他上个月就死了，我还参加他葬礼了，你们看到的到底是什么？听到这话，我们皆是一愣，不可能，我们确实看到王老头了，就躺在这个阴凉底下，边扇扇子边搁那说什么我倒忘了，但确实听到他说话了。眼见我们几个小孩吧，确实不像说谎话，而且说的话呢也都是一样的，没有什么出入。
太婆信了，她拿起了一碗清水，一根筷子，嘴里念念有词，不知道说什么。只见筷子就在没有任何外力的情况下直接立在了水里面，然后我太婆拿出了鸡蛋，在周围来回这么滚了一圈，随即跑到院子外面捡下了几个柚子叶，开始疯狂啪啪啪不停在我堂姐身上敲打大概10分钟左右。我堂姐上一秒钟还搁那捂着肚子，哎呦不行了难受，下一秒钟好了，躺了大概半个小时呢，脸色也不白了，红润了，有气血了，也不拉肚子，也不吐了。见到这个场景，我只能说，之前我在城市待这么多年，学的一些什么科学呀，一些什么所有东西都能用正常来解释呀，完全就被打消了，烟消云散了。短短2天的时间，我见到的不正常的东西实在太多了，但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不正常的事儿才刚刚开始，接下来几天所见所闻已经远远超出了我的想象。当天晚上我睡得特别早，我这个人呢，睡眠质量是特别好的，没什么特别大的动静，一觉睡到天亮，那是没有任何问题啊。但是当天晚上，明明我睡得特别熟，却总能感觉有什么东西在抓着我，我迷迷糊糊之间，好像有什么东西一直在提着我，还特别用力。就这样，大概又是凌晨2、3点，猛的一下，我被什么东西直直的提了起来。等我醒了过后，我也没有半点特别懵或者特别害怕的感觉，几乎是下意识。我转头看向了院子的方向，只见我太婆跟我太爷爷已经起来了，他们跑到院子里，非常恭敬的撒了满地的纸钱，拿出了3碗酒、3碗饭、3碗菜以及3根香。我知道他们要把那个东西给请来，再恭恭敬敬送走了。这个场景我也管不了啊，我就是个小孩，算了，继续睡觉吧。我眼前一黑，又栽倒下去。马上睡着的时候，我看到我太婆一直养的黑猫，就好像没有任何征兆一般，嗖的一下从屋子里窜到了外面院子处。我想去拦，但是此时此刻我好像被盯住一样，完全动不了，想喊也喊不出声。两眼一黑，我就晕了过去。第二天早上，我是被一阵特别凄厉猫的惨叫声给吵醒的。跑到院子里，只见昨晚还特别温顺的黑猫，此时此刻毛全都炸开了，露出了獠牙以及长长的爪子，扣在地上。比较坚硬的泥土地已经被猫爪抓出了很多痕迹，它的爪子甚至还出血了。我的太爷爷用渔网狠狠扣着它，甚至都差点控制不住。太婆这个时候连忙去邻居家又借了一只鸡，把这个鸡宰掉以后，接了满满一碗鸡血泼到猫的身上。这个鸡血沾到猫身上，那么一瞬间，呲呲啦啦就发出了一阵烤肉的声音，还冒出了白烟。说实话，我真的不敢相信，鸡血和黑猫怎么能发出烤肉的声音呢？随即，我太婆又去屋里面拿了一个很大的木盆，这么一照，噼里啪啦，不知过了多久，等声音完全消散过以后，木盆这么一拿开，黑猫不见了，只剩下一抔黑土，黑炭还留在原地。那一碗鸡血就直接把活蹦乱跳的黑猫烧成了黑炭。这个我是真的不敢相信，但是事实就是如此，黑猫就这么消失了。我太婆呢，叹了一口气，又跑到屋里拿了一张黄纸，蘸着鸡血写下了一串符咒以后，拿着刚刚剩下的鸡血和符咒一起倒在了黑猫身上，再把木盆这么一扣。过了大概10分钟时间，等木盆再次抬起来的时候，黑猫又活灵活现地走了出来，而且跟昨天晚上非常温顺的状态一模一样，就好像刚刚的黑炭是我的幻觉一样。我这么说大家可能不相信，但事实就是如此。直到今日，我依旧记得当天那个场景，黑猫变成炭又变成黑猫。这个场景真的把我之前学的所有什么科学呀，什么不要相信牛鬼蛇神的，完全打破了。我开始相信世界上就是有一些完全解释不了的东西存在。接下来每一天晚上，我都会在凌晨2、3点准时被惊醒，随后在非常恐惧的情绪当中又沉睡过去。这样的日子一长，我也习惯了，因为我知道没有什么牛鬼蛇神，都被赶跑了，我呀就是心病。大概过了1、2个星期，姨婆来我们家做客了，她跟我们一样把
打地铺呗，睡在我旁边。那天晚上我又是凌晨2点被惊醒以后，困死了，睡觉吧。正当我准备睡觉的时候，我姨婆却非常突兀的戳了我一下。我看向我姨婆，怎么了？只见我姨婆面朝着我，非常惊恐，2个眼睛都瞪得大大的，几乎泪水都要流下来，指着那个方向，墙角的位置，告诉我，就在那里站着一个穿白衣服的女人，披头散发，舌头非常长，在看着她。我不敢相信，我看了，没有啊，你看错了吧？姨婆说不是，因为这个女人从当天晚上刚刚开始睡觉为止，就一直站在那里，死死盯着她，盯了一整个晚上。听到这话，还有啥好说的呢？老铁，我直接吓晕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姨婆就疯了。你们可以想象一下，一个40、50岁的中年女人，嘴巴张得大大的，眼睛也瞪得大大的，四肢不停在院子里面来回蠕动，来回扭动，滚来滚去，大喊着有人要杀她。无论别人怎么跟她说话，她就是不听，疯狂大喊，甚至嘴里磨出了血泡，她也不肯停，声音特别大，特别吓人。当天晚上跟姨婆接触的只有我，她中邪了，那帮她驱邪的事儿就落我头上了呗，那我能咋整啊？那我去呗，我又没法说我拒绝，对不对？一条人命呢。太婆给了我个地址让我去，我就去了。很奇怪，太婆只是简单跟我说了一下路线，告诉我找一个叫英姐的女人，我都没记住，但是脑子里面就好像按了导航一样，所有路我都认识，七拐八拐的我就到了。到了这个英姐家院子的时候呢，我很明显看到院子里面有一个隆起非常高的土堆儿，而且这个土堆儿怪怪的，我没细想。等我还没来及敲门的时候，门自己打开了。英姐看着我，笑了一下，随后进屋念念有词了一阵，拿出了一个红布包，布包里面包了2张黄纸。她说拿回去烧了，我喝一张，姨婆喝一张就好了。等我准备转身出门的时候，很奇怪，我说的事情都不是假话，我确实真真切切看到院子里的土堆在蠕动，土在蠕动，来回蠕动。然而等英姐又念念有词念了以后，土堆就不动了。我有点纳闷，我说怎么回事？英姐说没事儿，我老公死了，埋这儿了，不老实，男人死了都不老实，你走吧。我愣住了，我是真懵了。短短几天发生的所有事儿都大大的超出了我承受范围。我那一瞬间真的感觉我是不是我感觉我有神经病，我感觉我有神经病，真的，我看到的一切都是真的。当天回去以后，给姨婆喝了这个水好了，而我喝了这个水以后呢，也没感觉有什么特殊的感觉，毕竟我没有中邪嘛。第二天我准备回家了，因为我爸妈工作确实太忙了，所以说他们让太婆给了我钱，让我自己坐大巴回家。当天我真是坐了很久的大巴呀，到了晚上才到家。到家以后家里空空荡荡的，我就自己先回屋了。回屋以后，因为我屋里面有一个很大的镜子，镜子正好能照在床底，一溜烟我看到一个白的东西从床底窜了出去。我很害怕，打电话给我妈，电话打了好几通，纷纷都是无人接听。最后一通终于响了，我赶紧说妈，你赶紧回家吧，我害怕呀。我妈愣了，不是，你回家了？啊？你太婆今天早上还打电话说你在家里呢，你有病啊？就那一瞬间，我真的以为我是不是得了神经病。我说不对啊，我回家了呀，而且这床哪来的床？没有床。上一秒钟明明还在我的房间，下一秒钟我又回到了太婆的院子。接下来我整个人都是浑浑噩噩的。等到第二天，确实是我爸妈开车给我带走的。我把所有的事情都跟我爸妈说了，爸妈呢又跟我太婆说了。我太婆特意赶来城里，又带我去了一个寺庙，从寺庙里给我求了一个随身携带的小佛，戴在脖子上。从此以后我就基本没遇到过什么恐怖的事儿了。但是吧，
就是所有发生的事情，我敢保证都是真的。而且我给票子投完稿以后，我又连续做了好几晚上的噩梦，手特别长弓着背的女人，会动的土坡，包括滋滋作响又莫名其妙变没又变出来的黑猫。一切的一切怎么说呢，事情过去了这么多年，那个村子呢也不像以前一样是那种特别落后的了，也早已被开发过了，那种特别古怪特别精怪的事情也少见了。这一切究竟是我的梦，是幻觉，是我得了精神病，还是真的呢？故事到这就结束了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讲讲香菇干儿，哎呀，很好吃的。黑松露味的，非常脆，嘎嘣脆，越嚼越香，是那种很脆，但是很莫名其妙很哽嚼的那种，很上头啊！我给你吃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拜拜。